空班蛙，我是战国导游月翔兵长，我是竹青片之助，欢迎来到月翔的战国浅度旅行。虽然大和剧一直说不要惹信玄生气，但是信玄跟家康终究还是得要一战，而且他们要打的三方原之战又被称为是家康人生中的三大危机之一。接下来这几集应该会有一些战斗戏跟谋略戏，就让我们一起看下去吧。兵长，为什么锦衣之阵要特地男扮女装去暗杀家康，还说远江的人都很恨家康呢？其实锦衣之阵有没有把家康当作是自己的仇人，这个问题还蛮有趣的。锦衣家是世居在远江国境内的名门国众，他们在战国时代归顺在金川家的麾下，但是在统辖间之战的时候，锦衣家的当主战死了。锦衣之阵的爸爸锦衣之亲涉嫌勾结德川家康，所以被金川家给处死。所以对锦衣之阵来说，金川世真算是他的杀父仇人。如果要扯远一点，把德川家康当作是间接的杀父仇人也不是不行啦。至于锦衣之阵为什么要女装登场，这边可能是玩好几个历史设定梗。通说认为锦衣之阵是在五年之后被家康拔擢为小姓，所以锦衣之阵的女装暗杀戏算是提前五年出场。后来的德川纪实记载锦衣之阵容貌美丽，受到家康的宠幸，所以把它设定为是一个美少年，算是符合大众认知的人设吧。另一方面，锦衣之阵的爸爸被金川家处死之后，锦衣家的家业是由所谓的女城主直虎，也就是锦衣直虎来继承。后来锦衣直虎又收锦衣之阵为养子。但是也有学者找出了锦衣家家老写的回忆录，认为锦衣直虎其实是男人，而不是通说的女城主。所以这一次让锦衣直阵女装登场，也有可能是在致敬这一个事情吧。兵长，女装只有一次或是无限次，所以锦衣直阵未来还可能会以女装登场咯。兵长，家康为什么要把自己的弟弟送去武田家当人质啊？关于德川家康同母异父的弟弟久松胜俊，他去武田家当人质的原因，目前有两种说法。德川家的松平记，还有江户时代的宽政重修朱家谱里面记载，久松胜俊跟酒井忠次的女儿一起被送到金川家去当人质，当时由金川家旗下的武将负责看管。后来武田信玄进攻郡府的时候，这个武将决定归顺武田信玄，他就把家康同母异父的弟弟还有酒井忠次的女儿送给武田信玄表忠心，所以久松胜俊才会被送到武田的贾府。后来在一个大雪纷飞的日子，久松胜俊趁机逃回山河，但是在大雪移动的途中，他两只脚的脚趾全部都冻伤了。关于武田方的假洋军舰，根据历史学者吴作永一先生的分析，里面有一部分的资料跟松平记的记录一样，也就是说久松胜俊原本是被送去金川，后来被转送到武田。但是有另一段完全不同的记录提到，家康带兵参加金崎撤退战之前，织田信长居中斡旋，要家康把人质送给武田信玄。比起久松胜俊原先被送到金川再被送到武田的记录，兵长认为他是在金崎撤退战之前被送去武田当人质的说法可信度比较高。因为根据德川方的资料来看，家康把弟弟送到金川之后，很快他就宣布独立，并且跟织田信长结盟了。依照惯例来说，金川世真应该会处死家康的弟弟，应该不会把久松胜俊放在郡府五年不管，等到五年之后让他被抓去武田吧。所以这一次的大和剧应该也是采用金崎撤退战之前家康把自己的弟弟当人质送到武田的这个版本，所以才会有成年版的久松胜俊他自愿去武田当人质的回忆画面吧。在金川家当人质应该比在武田家当人质轻松吧。兵长，去武田家当人质都这么恐怖吗？简直就是斯巴达教育的魔鬼特训班吧。当然啦，这应该是戏剧的夸张表现，要表现武田家为什么这么强。国众或者是同盟国提出的人质主要是作为外交的桥梁，他们除了战斗技巧之外，也要接受内政的训练。例如真田丸里面的真田昌信、真田信隐兄弟，他们都曾经被送到武田家去当人质，后来这一对兄弟被拔擢为近袭。
甲阳军舰里面记载，真田昌信在武田家当人质的时候，武田信玄曾经亲自指导他用人之术，还有内政的要领。只要有让人来求官，信玄都会派真田昌信一起去面试审核。真田昌信跟真田信隐这一对兄弟都曾经担任武田的文官。担任文官需要经过很多的实务训练，不可能一天到晚都去接受特种部队训练吧？兵长，搞不好这两个人都是练武的奇才，立刻就能从斯巴达训练营毕业咯。那么武田胜赖呢？家康的弟弟有跟他交手打过吗？可能有，也可能没有，因为这两个人同时在甲府的时间很短。根据甲阳军舰的记录，家康的弟弟是在1570年的时候送到甲府，大概在1570年的年底到1571年的年初，在下大雪的时候逃出甲府。武田胜赖他在1570年的时候还是高远城的城主，他在1571年的2月才被叫回甲府，所以这两个人能碰面的时间大概就只有1571年的年初。不过比起这件事情，还有一个更重要的设定被省略了。武田信玄的接班人其实不是武田胜赖，原本是武田胜赖的哥哥武田义信，但是因为武田信玄决定要打金川，武田义信决定要保金川，两个人发生了父子的派系斗争。后来大哥武田义信被软禁之后病死，武田家接班人的位置空了好几年之后，武田胜赖才被选为是武田家的继承者。会不会因为胜赖在甲府武斗大会拿到冠军，所以才能当继承者啊？兵长，真的是因为家康打算跟千信同盟，所以武田信玄才要打家康吗？确实这件事情是信玄要去打家康的主因之一，但是在大和剧的顺序是武田去挖了家康在奥山河的墙角，所以家康为了自保才打算去跟上杉谦信结盟，但是事实上则是家康早就跟谦信暗中联络很久了，所以武田信玄在打三方原之战的时候才会说自己已经忍了三年的怒气。虽然这一片的主角是家康，但是我们试着从信玄的角度来看吧。在三年前1569年，家康跟信玄他们一起瓜分金川市真的领地，但是家康没有跟信玄打过招呼，就擅自跟金川市真停战，这个是一个很重大的外交事故，信玄对这件事情非常的不爽。但是武田信玄跟织田信长这个时候是婚姻同盟关系，所以信玄就写信给织田信长，叫他管好手下的家康，所以在剧中才会有信长对家康说不要惹信玄生气。只是没想到家康后来还变本加厉，家康打下远江之后就打算要跟上杉谦信结盟来牵制武田信玄，只是因为武田信玄抢先一步跟上杉谦信停战了，所以家康跟上杉谦信的同盟交涉就停摆了一阵子。这件事情相信也让武田信玄气在心里吧。隔年的1570年，家康打完解川之战回到山河之后，就正式跟上杉谦信缔结同盟，然后跟武田信玄断交了。而且家康还打算要破坏武田跟织田的同盟关系。信玄虽然怒火中烧，但是他这个时候要同时对付上杉跟北条，只要德川家康没有出兵的话，信玄就只能先忍住这口气，免得不小心点燃火药桶，让武田被三方包围。一直到1571年的年底，信玄的情况才解套，北条决定跟武田握手言和，重新谈同盟。再加上织田信长的养女，也就是武田胜赖的妻子过世了，导致武田跟织田的婚姻同盟因此中断。武田信玄原本是看在武田跟织田的婚姻同盟关系，还有织田信长的面子，才会对家康这三年的动作睁一只眼闭一只眼。现在信玄决定不忍了，所以才会决定出兵攻打德川家康。没想到小动作很多的人其实不是信玄，而是家康啊。关于这一集的怎么办家康，兵长觉得剧情顺畅多了，虽然他有搬动一下历史事件的顺序，但是有提到德川、武田、上杉之间的外交关系。早期的历史剧通常不会讲这么多细节，单纯都会说武田信玄是因为要上洛取代织田信长，所以才会先打门口的德川家康。另外服部半藏跟女大暑潜入甲府救人的这一段情节，还有女大暑对上望月千代女的单挑战，
这个表现还蛮像是在玩战国无双之类的游戏，而且这个剧情呢能让服部党再次登场。老实说，在金崎撤退战的时候，比起阿月这个用完就被强制退场的虚构人物，兵长觉得如果让服部党负责去打探金崎撤退战的情报，也许剧情会更圆满。兵长个人认为，一个戏剧要活用所有的登场人物，这样子人物的形象才会更饱满，观众对于这些人物的印象还有感情也才会更深刻。关于本集的 MVP 嘛，兵长要私心加分给武田胜赖。一方面是因为兵长这几年对武田胜赖非常有兴趣，二来是因为演武田胜赖的演员真荣田香敦，他的爸爸是千叶真一，当年在《风林火山》里面饰演了武田信玄的重臣板垣信方，而且板垣信方他曾经代管过周防。相信熟悉历史的人都知道，武田胜赖原本是被指定当周防的继承人，可惜千叶真一先生已经过世了，不然如果让他来客串跟自己的儿子对戏一定很有意思。另外真荣田香敦的哥哥新田真剑佑，他在这一次《圣斗士星矢 The Beginning》这个电影里面演星矢，两兄弟在电影还有在大合剧里面都是全斗士的造型，这一点也蛮有意思的。当然啦，这些设定顶多就是当彩蛋而已，但是老实说，身为大合剧戏迷，如果能看到这些彩蛋，老实说还蛮开心的。不知道大家想法是什么呢？好啦，那么本集的内容就到此为止咯，月翔的战国浅度旅行，我们下周再见咯。